Look up from your telescope. Take me on this journey home. I don't wanna wait. Really nice car. 这是今天的早餐，这是洛梨的吐司，下面有 cream cheese， 上面有番茄、洋葱跟bacon， 还有这个。这一家是他们说就是非常好喝的咖啡，它叫 Coffee Bean。我记得韩国也有 Coffee Bean， 但是他们应该不是同一家的。今天就来试试看这个当早餐。今天这个是焦糖咖啡。It's right by that place that we went to for tattoos. And it's called Lucky Dog, and people are allowed to bring their dogs in there. This is really good. Yeah, because that's just iced coffee. It's not a latte or espresso. This is so much better than Starbucks. Yeah, I'm telling you, their iced coffee, that Coffee Bean is way better than Starbucks. Can I try this one? Yeah, yeah. I have mine right here. This is 香草的. They're gonna coconut.It's really good. Yeah. 再试这个三明治，它的这个吐司很厚哎。This is so good. Avocados are so good. Yeah. And I also feel like that's that. I mean, the bread's probably not very good for you, the cheese, but I feel like it's not that bad for you. It's not unhealthy. It's not healthy. I don't know. I think it's alright. Not too bad. Not too bad. Yeah.嗯，它这个馅料，它上面的这个酱不知道是什么，它有点像是我们的 barbecue 的酱，可是它的这个整个酱加起来超级无敌好吃。But I feel like it's because you guys have really good family relationship、yeah. that makes you feel that way. Yeah. Because I think when people don't have that.All、yeah. you care is money、yeah. because that's very important、yeah. that can buy you happiness or everything yeah. yeah I think that's true 今天呢我们要去 Hollywood Sign 那边 hiking 虽然说现在很多店都没开但是还是可以去一些就是大自然的地方所以我们现在要开车过去大概40分钟左右非常期待就是大家常常会在电影里面看到的那个很有名的那个地方，等一下再带你们去看哦。原来这里有超级多树的，而且它们的树都长得很漂亮，看起来生命力很好的感觉。我们现在开离好莱坞的那个山越来越近。这里超级高的，我原本不知道它竟然是在这么高的山上，它真的超高的，开上来至少要10分钟吧，才可以开到山顶。我们刚刚把车子停在山脚下，现在呢正在爬山，这里的山超级陡，我们爬了大概20分钟吧，我已经开始。大流汗的，而且这里天气超好，整个一片云都没有，晴空万里，所以在这里真的很热。We are already here. Hi.大家，我们已经到了好莱坞那个 sign 的上面。你们看这里，这就是平常你们在电影看到那里。我们现在正在它的上方，这是从上面往下看，可以看到整个 LA。你们看，整个 LA 超级无敌大，这里过去全部都是房子，完全看不到海边还是什么的。平常在台湾，如果你在这么高的地方，一定会看到海边还是什么的。但是因为这里真的是太大的一块土地了，所以你放眼望去，全部都是房子，像是你们看。
这里有很多高楼大厦的地方，那就是 downtown。 现在要准备下山的，我觉得在 LA 这边很好的地方就是他们的天气不像台湾那么湿，所以像是爬山的时候，虽然说从下面走上来很累，可是我的汗就只有流一点点。如果在台湾的话，就会整个非常湿淋淋的感觉，在这边你还是都是很干，所以这点非常的棒。像是我的过敏在这边也比较没有那么严重，我不会一直想要擤鼻涕之类的，所以我妈之前就有说她有朋友因为过敏很严重就直接搬来美国这边，因为他们的天气比较干燥，对过敏儿比较友善。所以对，如果你是过敏儿的朋友可以考虑搬来好来这里。我们刚刚就在那个上面哦，这里现在走下来了。大家你们记得我前阵子的爱用品有跟你们分享这个 Longchamp 的包包，你们看是不是穿运动的衣服背这个包包看起来很合适呢？里面可以装水啊，还有像我里面就装了干洗手，还有口罩、口红那类的。所以对，每次我在影片跟你们分享的东西都是我平常真的有在用的，我还把它带美国，就代表我有多爱用它。对，大家你们如果想买 Longchamp 的包包赶快去买。现在要准备下山咯。现在在好莱坞大街这里看看，What flavor do you have? Vanilla, chocolate, and strawberry. 今天的晚餐是 tacos. 他们的大薯比我们的大薯还要大，大概两倍吧。我们的大薯大概到这边，他们的大薯到这边。妹妹 ，She's so cute。我想要去喝我前几天。昨天买的 Trader Joe's 的，那叫什么葡萄柚汁，这个 Grapefruit。好，我来试试看这个 Trader Joe's 的饮料好不好喝。它这个里面的 ingredients 是100%的。葡萄柚就是没有另外添加可能假的葡萄柚的那一种。来喝喝看，好期待哦。很好喝耶。这个它的那个苦涩味很重耶，感觉你真的在吃葡萄柚的感觉。我觉得这蛮好喝的耶，如果你是爱葡萄柚的朋友们可以试试看。
它是喝起来没有果肉的那种，你在喝的时候不会有葡萄柚本人，可是它这个汁的味道非常的浓郁，有浓浓的葡萄柚味。我今天在 IG 上面收到一则私讯，是有一个女生，她跟我说她在跟一个男生暧昧，但是她觉得她在跟他暧昧的过程好像很容易会有一种患得患失的感觉，就是只要这个男生他没有传简讯给她，她就会觉得内心很慌张。我不晓得大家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如果你没有过这种心情的话，就代表你可能蛮幸运的。我跟你说，我觉得就是在谈恋爱的时候真的蛮容易有可能会有这种心情的。可是呢，我觉得就是在找另外一半的时候，如果你现在正在暧昧的这个对象他真的有可能是你潜在的另外一半的人选的话，这个人我觉得他不管是在跟你在一起之前或者是在一起之后，他应该都要能够给你安全感。因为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说，哦，没关系啊，反正在一起之后可能就会不一样了。我跟你说，各位女孩们不要这么傻，就是通常你在还没有在一起前会有的感觉，到在一起之后其实也是会有的，不会因为你们有了好像名正言顺的就是男女朋友的这个称号之后，那个奇怪的感觉就会不见。如果一个男生他连最基本的安全感都没有办法给你的话，各位女孩们，请你就是 walk away， 不要再跟他勾勾搭了，青春很珍贵，赶快去找下一个好不好？对，这就是今天收到的讯息，跟你们闲聊一下。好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希望你们喜欢。大家如果你们想要看我更多在美国这边的生活的话，可以去追踪我的 IG Megan Store， 我会发我在这边的现实动态啊，或者是照片。虽然说我们可能有一点点时差，但是呢，我还是就是有时间的话，都会尽量赶快拍照片跟大家分享。好啊，那我等一下要准备去剪影片睡觉了，那我们下部影片见喽，拜拜。